在第7个除锈模式，我们在除锈模式的话，好像这种黑铁生锈的，或这些烤漆物件想要除锈，然后除油膜，都会用除锈模式。然后一样，我们除锈的话，我们就要用隔空的，所以枪头拆掉，然后我们隔空去烧它，这样。有没有？跑过去之后，它锈就被烧起来了。好，这些缝啊，平常一些拿砂磨机去磨不到的地方，这一台只要你光线照进去都可以烧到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一些死角啊，可以用这个去烧。